各位同学大家好，现在跟各位同学介绍软饼的工作项目二。好，我们现在看一下我们的第一题。好，那第一题是档案管理的效率如何增加，就是答案是3，有系统的档名命名规则。好，我们看下一题，哪一个不会影响文章的编修，是荧幕的颜色，荧幕颜色不会有影响，荧幕颜色不会有影响。好，下一题， OpenOffice 文书处理是 Writer， 当然我们可以看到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文书的处理，你们要记得有几个文书处理，在 Office 里面， Microsoft 的 Office 里面是用 Word 当文书，PowerPoint 当简报软体， Excel 是试算表， Access 是资料库。那在 OpenOffice 里面， Writer 是做文书，Impress 是做简报， CLC 是做试算表， Base 是做资料库。那在 iWork 里面，就是苹果的，是用 Page、Keynote 做简报， Number 做试算表。它的资料库是用它云端做资料库，资料库系统。所以说你们可以把这个记得，把它记起来，要把它记起来，这12个要把它记起来，你的考试大概会考前面这几个，会一直考，这个要记得会考到一个。所以我们用 Word， 用 PowerPoint， 用 Excel， 那 OpenOffice 用 Writer， Impress 跟 CLC， 那 iWork 是用 Page、 Keynote 跟 Number， 这个要把它记，这尤其这九个要把它记起来。好，那我们再看下一题。好，那我们知道文书就是用 Writer， 文书用 Writer。 好，那第四题，简报用 Impress， 这样就很清楚了。第五题，那不是作业系统，不是作业系统，哪一个不是？就 Oracle 是一个资料库，那作业系统 Windows 是作业系统，电脑的 Unix 跟 Linux 都是，那我们来看一下，那我们电脑的作业系统有哪些呢？有包括 Windows、 Linux、 Unix 跟苹果的 MacOS。 那手机里面有安卓系统，还有 iOS， Apple 的是 iOS 系统。那资料库里面有 Oracle 跟 SS， 这个都是属于资料库的一个系统，包括 Base 也是，那我们再来看一下那个哪一个不是作业系统，就是 Oracle。 好，第六题，那有一个电子邮件，目前电子邮件里面微软所配置就是 Outlook， 那 Outlook 有 Outlook Express 跟 Outlook 是原就是可以做来兼用行事历，再把它记起来，这个Outlook 可以兼职行事历。好，第七题，哪一个软体不可以将档案转为网页？ Acrobat Reader 它只有读格的功能，它只有读的功能，记得它只有读的功能。那其他 Word、 FormPack 跟 PowerPoint 都可以把它储存那个网页。好，第八题，那我们可以用 Word 来制作网页制作。好，第九题，哪一个是违法的买卖大补贴？好，哪一个是可以做电子邮件？Outlook。哪一个不想让别人知道你寄给其他的朋友？用密件的互本，密件互本把它记起来，这密件互本就不会让别人知道。好，哪一个不会被骇客破坏？就是做加密动作，做加密，做加密。好，那我们知道色情或是在网站的要做什么分级，要做分级，色情网站要做分级，色情网站要做分级。好，第十四题，那你希望网站我要保留下来是在我的最爱，在我的最爱里面。第十五题，哪一个不具有绘图功能？ Narrow Express 是烧录软体，烧录软体，其他都是绘图软体，可以修图， Word 也可以。Narrow 就是烧录软体。好，那 Ctrl-O 是什么？那 Ctrl-O 就是可以把它开启旧档，开启旧档 Open 开启旧档 Ctrl-O
好，再来，可以重复列印三印的是，它可以做自动分页哈，自动分页。我们看一下 Word 里面，我们在列印里面，啊，这边就可以设自动分页。你要印一二三一二三一二三，还是一一一二二二三三三，在这边设定，好，就是在自动分页里面设定哈，重复列印三份。好，再来，在邮寄标签里面是哪一种功能？是用合并列印啊？记得邮寄标签，我们数课的第二题也是合并列印。好，再来，合并列印的栏位变数是两个双括弧哈，双括弧有叫双括弧啊，变数是双括弧。二十题，那个栏的叙述或者错误，栏的里面设定直书横书都可以进行哈啊，这是错，那个三书这个是错，都可以进行。好，再来二十一题，那个我们要列印二至八页，就是 date 二至八，在设定里面二至八哈。好，第二十二题，不同的格式的页码，哦，我这一页要用这个页码，另外一页要用另外一页码，所以我两个之间要放一个分节的符号，这个分节很重要，哦，不管你是直书分横书，哦，是横式的页码，或是横式的格式，或是直式格式，都是用分节，哦，分栏也要用分节，所以这个分节很重要，考了很多题，哦，第一个，不同页码用分节，不同的横式跟直式的页格式用分解，分成两栏三栏，下面用分解。好，分解有三这三种功能在考试里面。好，第二三题，不具有文书处理就是 SSS 资料库。好，那无法储存哪一种副档名在 Word 里面 ？PPTX 是 PowerPoint， 它没办法储存哈，没办法储存。我们你如果要看一下，你就可以在 Word 里面的常用里面的档案。另存新档里面哈，档案格式这边就可以让你知道要储存档案，当然可以储存 raw text file 哈，这边可以储存，它就是不能储存 PPTX 哈，没有 PPTX， 所以可以在这边做了解。好，再来，我们看一下下一题哈，再来二十五题，表格的叙述和错误，表格里面是可以插入图形的。再来，无法直横横书的是什么情况？是半形的英文字，半形就没办法英文字，所以你要打两个英文字，把它这样就可以做那个直横书两个字哈，两个字前面一个空白这样子，半形不可以啊。好，那如果你要选择第二行到第三行的文字，你要按什么键？你自己按一下 Auto， 你就可以知道，这样就可以选了哈，就可以按 Auto 键就可以选。第二行的第三个字跟第三行的第二字，这样就可以选举起来。好，第二十八题，啊，下列何者是错误的？哈，下列何者是错误的？我们看一下，表格最多可以只设四八个，这是错的哈，表格不止哈。好，二十九题，那我们下一句是何者错误？文字没办法设定注解，文字是可以设定注解哈，包括那个格式里面可以设定注解。好，再来三十题。那个 Word 2003的点 DOS 要打开，用2010打开的话，它必须要用相容模式哈，相容模式。三十一题，哪一个是错误的？那个可以调整档案的索引标签哦，不行哈，档案不行，你可以调整其他标签，但是很多档案的分别的档案标签你是不可以调整的哈，各个档案因为不在不同的档案里面。好，再来三十二题，文字的效果。哪一个不是文字的效果？哦，有阴影、反射跟光影就没有糊涂。那我们看一下文字的效果在哪里？我们可以看一下我们的文字的效果是在，文字的，效果是在这个文字里面。好，我们这个文字我们把它打开看。文字的效果有阴影、反射、光阴，一二三，好，一二三，阴影、反射、光阴，好，好，一二三，它就没有糊涂，阴影、反射、光阴没有糊涂。好，三十三题，那整张图片被选取覆盖的，在覆盖里面要把它选取出来，我们要选取窗格哈，再用选取窗格，那你就可以找到另外一张图。好，三十四题。
荧幕截取哪一个没办法做荧幕截取，没办法做荧幕截取。好，荧幕截取就是说你把它缩到最小化的时候就没办法选取了，把它缩到最小化的时候你就没办法做荧幕截取的画面。好，荧幕截取的画面。35题，更新标签用标签。好好，第36题，好，哪一个不能用哪一幕作为主文件，就是你目前已经在使用的文件不能再拿来作为标签的主文件。好，那半形转为全形的字母怎么样？用大小写转换，用大小写转换。再来，你按一下左键，按一下，你用滑鼠的左键按一下，它会出现参考资料哈。我们看一下，按左键按一下，它就会出现参考资料。按左键按一下，它就会出现参考资料。我们在右边有出现参考资料。好，按 Auto 键了，按 Auto 键当然是很多效果了哈。好，再来，我们储存在 Word 里面储存图片，它是220 PPI， 这个是格式啊哈，220 PPI。再来40题，我们最近开启的文件，最近我们可以开启几个？有总共25个可以在最近开启的文件哈。你选取文件的时候，最近开启、最近开启的文件、最近开启的文件，可以选25个。好，再来，在41题，电子邮件讯息是用 Outlook， 微软的都是 Microsoft 的都邮件都是用 Outlook 哈。42题，哪一个不是布景主题的效果？哦，布景主题的效果，图片不是哈。我们看一下，布景主题是在，我们可以看一下我们常用的版面配置里面的布景主题。布景主题里面有色彩字型效果，好，色彩字型效果，我们看一下，哦，字型色彩效果就没有图片哈，记得没有图片哦，布景主题里面没有图片哈。好，43题，不会改变文字的间距是字元比例，字元比例，我们看一下字元比例啊，字元比例就是我们的字元里面，我们常常用这个字元里面 A 这个有没有字元比例？这个字元比例是不会改变我们的文字的间距哈，只会改变文字的形状而已哈。不会改变间距。好，再来44题，分成两栏会加入分解，前面解释过了哈。在45题，页首页尾的展开要怎么做？是在按两下，按两下滑鼠就可以了。我们看一下，按两下滑鼠哈，这两页之间我们按一下，按两下滑鼠，它就连接起来哦，连接起来，你把连接，我们再把它打开，按两下它就打开了。好，就是页尾跟页首之间。按两下就可以来连接，按左键两下哈。好，再来，哪一个图片效果不具有？哪一个图片的效果是填满哈？我们图片的效果里面有光晕、糊涂跟立体旋转，没有填满的效果。我们看一下文件，图形，我们看一下我们的图形，它就没有这样的效果，图片哦。好，我们选一下图片的效果，它有啊，图片效果就阴影、反射、光晕、柔边、糊涂、立体旋转哈，这几个它就没有这个填满这个效果。好，47题，不是设定图片格式的反射对比哈，反射里面没有对比啊，反射里面没有对比哈。它可以设定大小距离模糊，它没有不可以设定对比。好，再来48题，资料来源设定项目的资料来源是用样式。49题，我们横直向跟横向同时存在是用分解。好，50题 ，macOS 的多点触控是4点哈。51题 ，iWork 不包括 Word 哈。哦，我们前面也看到 iWork 里面是用Page、Keynote 跟 Number。 好，52题 MyOS 程式是用 Objective-C 哈， Objective-C 这个 MyOS 这个要把它记起来，因为我们程式开发是用 Objective-C， C 语言 Objective-C 哈。53题，那 Objective-C 有保存 Point 的这个概念，指标的概念。好，54题，极点控制相当于的微软哦MacOS 里面的两点是跟微软的两点是显示快显功能的功能，
快闪功能表里面的功能。55题，支援 ODF 的 Office 是2007年版的 SP2 哈，这个支援 ODF 哦，从2007开始哦，啊，这个机的最早开始哦。那支援 1.2 版是从2013年开始，这样讲 1.2 的就是 1.2 2013版这个 1.2 版。那简报档里面的副档名 Open Office 里面副档名是点 OPT ODP ODP。 好，那我们来大概记一下这个几个格式哈。那我们知道，哎，看一下我们的 Word OpenOffice 里面的文书是用 ODT， Impress 是 ODP， PowerPoint 跟 PowerPoint 的一样的，哦，那试算表是 ODS， 那资料库是用 ODB，哦，这四个会考一个哦，要注意一下，文书是 ODT， PowerPoint 是 ODP，哦，那试算表是 ODS， 那资料库是 ODB，哦，这几个，哦，58题。那我们知道，我刚才看个文件的 PowerPoint 文件啊，文件哈，文件不是 PowerPoint， 文件文书的部分是 ODT 哈，点 ODT。好，那试算表的部分是点 ODS， 那资料库是点 ODB， 所以这四个要把它记起来，又考一个。那我们的要开放打开 ODF 1.1 版，我们要把它用 Open ODF 啊，这个答案很简单了 ，Open 好，打开我们。开启 ODF 就是用 Open ODF 这个软体。好，这是工作项目二。好，同学大家复习一遍再。